穿成耽美文里的贫困生炮灰。我偷偷的给资本做局，主角公们打赌，谁能第一个睡到主角兽。我一手将消息卖给主角兽，二手将主角兽的行踪出卖给主角公，最后还反手组织爱看热闹的闺蜜们压住各自心仪的种子选手。我抽头渔利。东窗事发后，我被主角公们团团围住，主角兽在一旁见死不救，我只好挤出2滴眼泪，可怜的咳嗽。医生说我缺乏维生素，但我没钱买。缺点维生素 RMB。 我哭得泪眼婆娑，恰到好处，把眼前的一伙人都哭懵了。为首的顾野面露嫌弃，他小声的嘀咕，他怎么穷到连维生素都买不起。我抽噎的声音一顿，怎么可算是让你见着穷人了。宫二沈之熙和宫三周千白并没有理会顾野的吐槽，而是直勾勾的盯着我。我下意识的躲开视线，不想和主角受江淮的视线相撞。我默默的抹了把脸，真是骑虎难下。不瞒你们说，我爸是赌鬼。我拿出上辈子跑龙套的演技，决定下计猛药。他前2天又赌输了，还把我打工赚来的生活费给偷走了。我也不想这样，但我没办法。我哭得真情实意，看起来好不可怜。见状，顾野不由得拧起浓眉。眼前的少年哭到快要喘不过气来，眼周薄薄的皮肤和精致的鼻头红红的，看起来不像是在说谎。顾野扭头看向一旁的江淮，喂，他说的是真的。我和江淮是班上唯2的贫困生，我们从小便是对方的邻居。江淮瞥我一眼，随即看不出情绪的点头。事实得到验证，顾野烦躁的低骂一声，他和其余2人对视一眼，最后不耐烦道：操，老子这次先放你一马。我的眼睛一亮，哟，原来最好骗的是顾野。简单的警告我2句后，一直保持着逼格的主角团走掉了。不等我彻底松懈下来，顾野鬼鬼祟祟的去而复返。他掏出手机，小穷巴老，还哭呢？快点加一下我的 WeChat。 我一眨不眨的盯着顾野，嘴巴抿成一条直线。见我又要开始掉眼泪，顾野着急道：这么娇气。再说了，你不就是住在贫民窟吗？不是哥们，贫民窟咋了？贫民窟的小孩就没有自尊心吗？我不语，眼泪哗啦啦的流。顾野暴躁的抓了抓头发，不准哭了，不就是钱吗？我给你10万块，赶紧扫我的2维码。我瞬间不哭了。不到3秒钟，我眼巴巴的等着顾野通过验证，看着我水润的大眼睛。顾野气笑了，备注好自愿赠与后，他恶狠狠道：以后不准随便在陌生人面前哭，懂吗？ Sorry 啊，听不懂，但我还是装乖的点头。见状，顾野满意的勾起唇角。临走前，他突发恶疾般的咳嗽2声，走路还同手同脚，哭起来难看死了。你特么的说谁呢？我的哭戏可是入选过教科书的。真是没品的家伙。因为放学被主角团拦住找麻烦，我打工难得迟到了，为了补时长，我不得不多待一会儿。当我祈祷能赶上最后一趟末班车的时候，我被路边的周千白吓了一跳。我以为他来找我的麻烦，谁知他咬着烟，斜斜地靠在摩托上，不冷不热的抬眼，看什么看，拽什么拽，视线从抛锚的摩托上收回来。我毫不犹豫地抬腿，但没走掉。周千白拉着我的后衣领，他的笑容恶劣又放肆，这么干脆，真是看不惯你这副模样，不准走。他有病吧？我背对着周千白，无声地磨了磨后槽牙。车坏了就去找人修，我要回家。周千白轻啧一声，要是能找到，深更半夜的，我还会出现在这里。我被周千白对到沉默，半晌，我认命地拂开他的手。周千白的桃花眼一眯，去哪儿？我头也不回地拉长语调，五金店修车。当我找到最近的一家五金店时，老板还在熬夜打游戏，他见怪不怪地开门做生意。无他，附近的公路有很多飙车党，难免有时候出状况。等我带着修车的工具原路返回，周千白还在原地抽烟。真是太监不及皇上急。没错，我就是皇帝。我吭哧吭哧地撬开发动机的盖子。2小时后，摩托车发出成功启动的声音。周千白怀疑的目光彻底消失了。没想到你真会修车。呵呵，小爷上辈子身兼数职，技多不压身很正常。我直起腰，擦了擦额头的汗。不等我开口让周千白载我一程，他便咻的一声骑走了。刹那间，我气得破口大骂：我操，周千白，我日你大爷！周千白的大长腿慵懒地撑在地面，他似笑非笑，日我大爷！不儿，谁能想到周千白会去而复返？不等我开口否认，周千白仰天，故作忧伤。我不过是想测试一下摩托车的性能，结果被你恶意揣测我的动机。家人们，你们有被倒打一耙过吗？我努力维持着笑脸。抱歉，是我误会你了。
周千白的视线扫过我的脸，笑起来真难看。你们一个个的找茬呢，哭起来难看，笑起来也难看。泥人也有3分脾气的。我捏紧拳头，正要发作，周千白拍了拍后座，上来。沉默2秒钟后，我识时务地爬上去。虽然周千白的性子很可恶，但深夜的公路也不是人能待的。我报复性地勒紧周千白的腰，随即他闷哼一声：“祝玉芝，别抱那么紧。”啧，他分得清什么是抱什么是勒吗？待摩托车停在家门口，我迅速地跳下车，不想后衣领再次被拉住。转过头，周千白单手摘掉头盔：“喂，能不能借住一晚？”我和周千白僵持在门口。周少爷和家里吵架，闹离家出走，结果他的银行卡都被冻结了，现在连住酒店的钱也没有。啧，难怪大晚上的在公路飙车呢。思绪回神，我清了清嗓子：“不是我不愿意，只是我家欢迎财神爷，不欢迎穷鬼。”但我不能把话说的那么直白。江淮就住在我的隔壁，你不是喜欢他吗？要是被撞见怎么办？周千白皱眉：“谁喜欢他了？要不是顾爷非要我们参加打赌，谁会关心一个贫困生的生活？”我好像被莫名的扎了一刀。就算是这样，我摊开一只手：“我帮你修车，你送我回家，我们两不相欠。你现在要借住我家，是不是该付点房租？买工具的钱周千白都没给我呢。”周千白后知后觉，他冷笑一声，嫌我现在没钱。我不语，但坚守门口的底线。周千白气笑了，他第一次在穷人面前被当成穷人。2万，明天打给你。我正犹豫着，隔壁忽然传来动静，我下意识地把周千白拉进来，并眼疾手快地关门。透过猫眼，是江淮出来扔垃圾。见江淮神色如常地准备关门，我正要松一口气，不想门被冷不丁地敲响。江淮清冷的声音透过门板：“祝玉芝，开门。”背后是一堵墙似的周千白。我用眼神疯狂示意让他躲进房间，谁曾想周千白不退反进，他凑上前，垂下眼盯着我的脸。寂静的玄关处，周千白用气音说道：“好啊，你先哭一次给我看。”不是，他真的有病吧？眼看江淮的询问声再次响起，为了避免影响主角攻受的感情线，我硬着头皮掉眼泪。掉到第3滴眼泪的时候，温热的舌头舔掉了苦涩的眼泪。刹那间，我的脑袋宕机了。做出这个举动的周千白好似也不能理解自己的行为，他的身体僵硬一瞬，随后转身朝房间走去。待周千白的身影彻底消失后，我胡乱地擦干净眼泪，打开门。江淮拿着一罐麻酱，他若有所思地盯着我。我装乖地笑笑：“有事吗？”江淮把手中的麻酱递给我：“我外婆寄来的，她让我分你一些。”我受宠若惊地接过颇有重量的罐子。其实我和江淮说不上熟，虽然我们自小就是彼此的邻居，但进入青春期后，江淮便变得孤僻和独来独往。倘若不是因为主角宫们打赌这件事，我很难和他再有交集。不等我客套的寒暄2句，江淮冷不丁地问：“家里有客人？”我装傻充愣：“啊，什么客人？”破旧的楼道呼呼地刮着风，寒意一点点钻进骨缝。我不禁打了个喷嚏，揉了揉鼻尖后，我连忙转移话题：“那个，你会不会怪我出卖行踪的事情？”江淮听懂了，他垂下眼，盯着眼前少年带着诗意的眼尾，忍不住舔了舔侧边的牙。明明就在家里藏了人，还要扮出这副可怜的模样。呵，仗着自己哭起来好看，就能随便勾引人吗？江淮轻轻的摇头：“不是你的错。祝叔叔下次要是回来了，你可以来找我。”闻言，我感动地看着江淮。主角兽不愧是主角兽，不仅不计前嫌，还这么大度。对此，我不禁心虚地摸了摸鼻子。其实1个月前，我就接到警局的电话了。祝祖荣聚众赌博被抓，因为犯罪情节严重，最少要被关2年。只要在2年内存到足够的钱，我就可以远走高飞了。从此，我将开启理想的生活。发散的思绪忽然被打断，江淮略带冰凉的手指按在我的唇角：“笑什么？这么开心？”我一顿，连忙撤回一个傻笑。当务之急是在主角团这里大捞特捞，拉近关系是很有必要的。我软下声音，讨好道：“没有，只是觉得怀哥哥真好，这么照顾我。”送走江淮后，我重重地吐出一口气。卧室的门半掩着，周千白正大咧咧地坐在地板上，他阴阳怪气道：“哥哥真好，他不犯病是不是会死？”将周千白赶去洗澡后，我鬼鬼祟祟地把小金库翻出来，匿名卖消息给江淮的200块，匿名卖行踪给主角团的6000块，还有顾野抽风给我的10万块。哈，我现在也是有钱人了。不等我细细回味自己的来时路，厕所的门口传来动静。周千白根本没洗干净吧？我不耐烦地回头看，不想一眼看到朝气蓬勃的小周千白。
啊！我发出尖锐的报名声。你他妈为什么不穿衣服？我崩溃的捂住眼睛。臭流氓，没有羞耻心，不要脸！周千白一把拉我起来。啧，你看看，看你妹啊！周千白强硬的拉下我的手。映入眼帘的是短一大截的衣袖。这么短，怎么穿？周千白嗤笑一声，还是说，你不介意我穿带你点的脏衣服睡你的床？那不行，我有洁癖。周千白一副这不就得了的表情。我闭了闭眼，眼不见为净。等我洗完澡出来，周千白安详地躺在床的外侧，他闭目养神，好像睡着了。我小心地爬到里面准备睡觉，谁曾想还没闭眼，腰便被一只大手紧紧地搂住。我使劲地磨了磨后槽牙。周千白，你他妈有完没完？娇生惯养的周少爷并未答话，因为他被粗糙的棉麻睡衣扎到了。周千白不耐烦地拧起眉，最后3下5除2的把我扒光。不等我反应过来，周千白把我按在怀里，我的阿贝贝忘记拿出来了。今晚凑合睡吧。说罢，他还不忘吐槽，皮肤嫩成这样，你还是不是男人？刹那间，我火冒三丈，操，谁要和你凑合睡了？我掏出来比你还大。周千白嗤笑道，比比，神经病啊，谁大晚上比这个？我孤勇着想逃离周千白的胸膛，不想他猛地掐住我的腰。周千白的声音沙哑，别乱动，操，小头支配大头的狗男人。我深呼吸一口气，随即两眼一闭，开始装死。周千白没想到我不按常理出牌，他的声音透着压不住的邪火。阿玉，转过来。后腰的异物感难以忽视。半晌，我紧闭着眼转过去，借着窗外的路灯和月光，周千白看清了我满脸的泪水。他的身体一僵，你哭什么？我咬紧下唇，缓缓摇头。1年前，我爸还不上赌债，他丧心病狂地把我送给赌场的老头子。那天也是圆月，很亮很亮，但照不亮回家的路。我没别的意思，就是突然想起来这件事，有些难过。周千白的眼底闪过一丝懊悔。那后来呢？我的声音哽咽，又透着故作坚强的平静。我跳窗跑掉了。周千白满眼心疼地看着我，沉默良久，他生疏地替我穿好衣服，然后硬邦邦地躺下，背对着我睡觉。早点睡，晚安。我擦干净眼角的眼泪，差点没笑出声。虽然1年前确有其事，但我识破了祝祖荣的诡计，最后躺在老头子床上的是被我迷晕的祝祖荣。听说祝祖荣被拖出去，冷水泼醒，外加骨科1月游，见成功的唬住周千白这个大傻蛋，我美美的翻过身，秒睡。第2天醒来，周千白已经走了。我睡眼惺忪的打了个哈欠。我和江淮约好了一起去上学。清晨，带着寒意的风吹起我的衣领，江淮不动声色的伸出右手，他捏了捏我的后颈，这里怎么红了？我看不到后面的情况，只知道江淮轻轻一按便有些疼，可能是蚊子包吧。江淮冷不丁的收回手，他意味不明的哼笑，蚊子包。12月中旬，学校已经有圣诞节的氛围了。一到学校，女孩们都围了上来。阿玉，顾爷他们昨天没为难你吧？闻言，我暖心的摇了摇头。因为贫困生的身份，原主很是自卑，他就像是班级里的小透明，平时根本无人在意。2年前，我初来乍到，为了不被贴上性情大变的标签，引起一些不必要的怀疑和猜测，我继续保持原主的人设，像一只躲在角落里发霉的蘑菇。直到有一次校庆活动，同桌扎姨准备表演大提琴，但她预约的化妆师临时失联了，当时扎姨都快急哭了。我不忍心，便主动提出帮她化妆。上辈子为了还债，我做过不少兼职，其中就包括大牌化妆品的贵哥。出于同学一场的情谊，扎姨将信将疑的答应了。等我化完妆，扎姨看到最后的妆容效果时，她的眼睛瞬间一亮。祝玉芝，你好厉害啊！后来，凭借共同话题，我和女生们处成还不错的朋友，发散的思绪回笼。扎姨问道，你怎么把筹码都退给我们了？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你收着吧。主角宫们的赌局被我搅黄了，把资金退给女孩们，不过是很正常的操作。但千金小姐们总是心疼我，觉得我是小苦瓜，恨不得找理由给我塞钱。毕竟那点钱也不算什么，但越是这样，我越不能收。我感动道，没事哒，没事哒，没事哒，说不定还有下次机会呢。话音刚落，身后的空气微妙的涌动，紧接着头顶传来一道声音，嗓音温柔但又带着难以忽视的压迫感。我怎么不知道还有下次？刹那间，我僵硬的转过头，沈之熙似笑非笑的看着我。靠北，在背后蛐蛐正主被抓包了，但好在沈之熙不是来找我麻烦的。他扭头看向一旁的扎姨，我让你找的人呢？扎姨一拍脑袋，糟糕，我忘了。我默默的缩起脖子，降低存在感。
沈之熙是学生会主席，而扎姨是协助他的部长。除此之外，俩人还是亲戚。沈之熙是扎姨的表哥。得知扎姨没有做好任何的工作准备，沈之熙捏了捏鼻梁。不等他责备，扎姨求生欲极强的把目光移向我。哥，他行不行？我左看看，右看看，不明白话题怎么就扯到我身上了。扎姨侧过身，小声的同我解释，原来是学校要搞元旦汇演，我们学院有出一个话剧节目，但是女主角最近生病了，还在医院打吊针，没办法来试衣服和妆造，所以沈之熙让扎姨找一个身形相似的同学，试一下女主的服装合不合身。话虽如此，我木着脸，女主有1.8米。扎姨挠了挠脸颊，嘿嘿一笑，忘说了，我们是反串节目，是不是很创新？创，快把我创死了！拒绝的话即将跑到嘴边，不料被沈之熙堵回去。他轻飘飘道：“不知道学生会有没有这个荣幸，请祝同学帮忙。”一旁的扎姨投来求助的目光，无奈我只能硬着头皮答应。那我试一试。走进学生会专用的办公室，里面摆满了琳琅满目的服装和化妆品，往年并没有这样的场面，只能说沈之熙还是太有钱了，连带着话剧组的经费都很充裕。看着眼前光滑的绸缎面料，我试图做最后的反抗。这么华丽又漂亮的裙子，我穿真的合适吗？我试图唤醒莫名兴奋的扎姨。喂，我可是男人啊！扎姨头也不抬，她拿着厚重的裙装，把我往试衣间推。嘿嘿，男人穿小裙子多刺激啊！不是，哥们要脸，好说歹说。扎姨终于理解了，在我期待的目光下，她郑重地点点头，妆造也得安排上，看起来像个女人，你就不会尴尬了。这是像不像女人的问题吗？不再给我犹豫和反悔的时间。扎姨迅速地把换好衣服的我拉去做妆造，假发和化妆一步到位。看着镜子里愈发陌生的脸，我心如死灰地闭上眼，耳边是扎姨咔咔拍照的声音。无奈，我睁开眼，不想迎面一道闪光灯，随之而来的还有扎姨兴奋的大叫：“鬼！这张简直美死了！别说美不美了，我已经快死了，社死！”待化妆师落下最后一笔，我看着镜子里柔顺的黑色卷发和精致的妆容，一时间有些恍惚。没记错的话，上辈子我好像也做过类似的造型。扎姨急不可耐地把我拉出去，她献宝似的朝沈之熙道：“会长，服装很合身，堪称完美。”沈之熙的目光定定地落在我的脸上，半晌，他的表情看不出异样。那去排练走位吧。我慢半拍的反应过来，穿女装就算了，还要出去和一伙人走位。不等我有所反应，扎姨便习以为常的顺毛，还是对症下药的那种。排练一次500，含泪血赚5000后，话剧组的排练终于结束了。我逃似的躲进一间空荡的办公室，试图抓紧时间把衣服换掉，谁知手刚碰到拉链，门就被敲响。我警惕地挪到门旁边，谁啊？很快，门后传来扎姨的声音：“阿玉，是我。”闻言，我放松下来，但拉开门，先看到的是沈之熙。会长说找你有事。扎姨递给我一个爱莫能助的眼神，我先去忙了。看着扎姨溜之大吉的背影，我张了张嘴，没能说出一个字。可恶，不是说好要做最好的，不会背叛对方的朋友吗？我垂下眼，想从门缝里挤出去。沈之熙的形象一向是温柔的校园男神，但我隐隐能察觉到藏在暗处的危险。如果没猜错的话，沈之熙就是一个疯子。不等我抬脚，门被猛地关上，随之而来的是落锁的声音。我倏地抬眼，你要干什么？昨天不是说好不计较那件事吗？沈之熙轻笑一声，他挑了挑眉，我有说过吗？我的身体一僵，比起故意来找麻烦，昨天的沈之熙更像是来看热闹的。虽然不知道沈之熙为什么会突然变卦，但也只能兵来将挡水来土掩了。我抿了抿唇，你想怎样？沈之熙并未答话，他挑起一缕黑色的假发，放在鼻尖轻嗅，上面有你的味道。我狐疑地闻了闻，什么味儿？别跟我说是穷酸味儿。沈之熙勾起唇，他走上前，鼻尖抵在我的颈侧，很干净的皂香味道。电光火石间，我的脑海闪过相关的片段。沈之熙幼年时，其生母被绑架撕票，遗物只有一块带着皂香的手帕。原著里沈之熙就是因为江淮总是带着清新好闻的皂香，从而关注他。等等，这不是主角攻受的戏份吗？再说了，区区皂香，贫民窟一抓一个准好吗？察觉到温热的鼻息打在我的锁骨处，我下意识地推开沈之熙，说话就说话，能别靠这么近吗？沈之熙宽厚的胸膛没被推动，他抬起黑沉沉的眼，不能。静悄悄的办公室，沈之熙掐住我的脸，目光是不再掩饰的迷恋。宝宝，你好美。
尤其是昨天哭起来的时候。说罢，我的双手被制住，面对沈之熙不容反抗的力道，我不禁头皮发麻。这是正常人该有的力气吗？随着身后的拉链被缓缓拉下，宽松的衣领也被拉下肩头。忽然，沈之熙的动作一顿，他温柔又阴恻恻道：“哪来的草莓音？不是，叽里咕噜的说什么呢？”我正要大喊大叫，倏地，胸前传来一阵剧痛，刹那间，我浑身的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操！沈之熙，你他妈住嘴！老子不是你妈！话音未落，我的身体猛地一颤，我的手指颤抖着，揪着沈之熙的头发，但沈之熙丝毫不受影响，甚至把脸贴得更近。办公室里有一面全身镜，泪眼朦胧里，我戴着逼真的假发，坐在办公桌上，而沈之熙强硬地挤进我的双腿，沉静地埋头。我们仿佛就是一段真实的背德关系。在我快要破罐子破摔的时候，办公室的门被敲响了，门后传来熟悉又清冷的声音：“有人在里面吗？”是江淮。我的眼睛猛地一亮，扯着嗓子就要喊，不想被沈之熙死死地捂住了嘴巴。你他妈放开我！沈之熙听懂了我的意思，他弯了弯眼睛，轻嘘一声：“乖宝宝，不丑。”在长久的沉默里，门后的脚步声渐行渐远，沈之熙的手一松，因为窒息感，我的眼泪下意识地流出来。沈之熙的眸光一沉，他的指尖轻轻地按在我的眼皮上，不知为何，我隐隐约约有一种他要把我的眼睛抠出来的错觉。为了不让眼睛泡在福尔马林里面，我猛地推开沈之熙，并狠狠地甩过去一巴掌。喜欢妈妈是吧？那妈妈的教导喜不喜欢？说话！沈之熙那张俊美的脸被扇偏过去，良久，他顶了顶侧边的腮。等我反应过来，沈之熙的笑声很是愉悦，而那双看似深情的眼睛盛满我看不懂的情绪。不管那么多了，强忍着胸前的刺痛感，我威胁道：“沈同学，如果不想你的癖好被传出去，请赔我精神损失费，我可不能白白被做。”闻言，沈之熙的视线落在某处。祝同学想要多少？我一边盘算着该如何可持续性的捞钱，一边谨慎的报价：5000，刚好能和排练费凑整，一天净赚1万块。啧，根本想都不敢想。沈之熙笑了，他笑得眉眼弯弯：“给你50万，下次还有机会吗？”昏暗的卧室里，我生无可恋地躺在床上。逃回家的第一瞬间，我便脱掉衣服对着镜子照，第一眼差点崩溃。无他，原装红豆变树莓，换谁都会吓傻吧。幸好我执意只要5000，不该拿的我绝对1分钱都不会多拿。沈之熙，他妈的，下辈子再见吧！我气呼呼地翻过身，下定决心要避开沈之熙和周千白。于是往后的一段时间，我偷偷摸摸地去上课，一下课便拔腿就跑，谁也逮不住我。但不到2天，我就被卖得彻底。沈之熙不知从哪儿搞到了我的地址，则卖人者终将被卖之。我烦躁地抓了抓头发，连家也不敢回。忽然脑海闪过一个念头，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。很快，我鬼鬼祟祟地敲响江淮的家门，还不忘找借口装可怜。我家的灯泡和水龙头坏了，快递要过几天才到，能收留我几天吗？我保证，我会很听话的。江淮定定地看我几秒钟，他侧过身：“进来吧。”呜呜，还是主角兽最好了。我将永远拥护江淮。许是知道江淮的身份，和他待在一起，我特别有安全感。哪怕是躺在同一张床上，深夜刚碰到枕头，我便没心没肺地睡着了。寒冷的冬夜，江淮的身体暖烘烘的，无边梦境里，我下意识地靠近热源，直到衣服钻进一丝凉意。我隐约察觉到不对劲，却始终睁不开眼。半梦半醒间，我好像听到有人在骂我：“蠢货！骗我说没人在家，结果自己连脖子被人砍了都不知道，明明被压在休息室，却连出声都做不到，让我怎么救你？真是笨死了，还把自己搞得浑身都是其他贱狗的口水味，恶心，必须擦干净。”我无意识地皱起眉，这么刻薄的话，不像是江淮会说出口的。但很快，鼻腔飘进一股消毒水的味道，而某处传来轻微的刺痛感，我的眼皮轻颤，随后某处落下温热的舔舐，仿佛是在安抚我慌乱和无措的神经。没过多久，我再次陷入深度睡眠，直到在极度荒唐的梦里，我做着荒唐的事情，而对象是江淮。梦醒后，我照常去学校上课，但有所不同的是，看见周千白，躲；看见沈之熙，躲；看见江淮，暂时也躲躲。就这样，我躲到了寒假前夕，最后被直奔我而来的顾野抓走。高档的西餐厅，对面的顾野一眨不眨地盯着我看，我不自在地戳着牛排：“喂，你找我有什么事情？”这段时间，顾野消失了，
没人知道他去哪儿了。顾野抓了抓头发，略带烦躁地说：“这段时间我回家里处理点事情，结果没想到有一天，周千白那家伙找我要你的联系方式，连沈之熙也是。”说到这儿，顾野愤愤地看我一眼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我出轨了。顾野幽怨道：“我对你很好奇，所以我找人查你的背景了。”噗！我差点一口水喷出来。查我？那岂不是要完蛋？果不其然，顾野的语调兴致满满。他说：“你骗我，你的亲生父亲早就坐牢了，你不会连维生素都买不起。你骗周千白，没人能在你的身上占到便宜，你的亲生父亲也不例外。你骗沈之熙，你早就保存好了他强迫你的证据，防止他头昏越线。你还骗江淮。”顾野每多说一件事情，我便两眼一黑又一黑。停！你到底想干什么？顾野冷不丁地说：“我知道你不喜欢他们，我可以帮你拦住周千白和沈之熙，我也会继续帮你保密，不让他们发现，最后回头来找你算账。”虽然顾野说的话让人很心动，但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。我慎重地问：“你想要什么？”倘若能摆脱周千白动不动就拉我去兜风，还有沈之熙动不动就把办公室的门反锁，抱着我不肯让我出去的日子，忍痛给一笔钱也未尝不可。但顾野不缺钱，他说：“和我谈恋爱吧。”我不可置信道：“你疯了？这句话不该是顾野和江淮说吗？”顾野愤愤道：“不然呢？自从那天看到你哭，我那该死的梦里都是你的模样。祝玉芝，都怪你，你为什么非要在我的梦里哭？不仅在我的身上哭，还要在我的身下哭。”话音未落，我猛地捂住顾野的嘴巴。公共场合还要不要脸了？顾野眨了眨无辜的眼睛，下一秒，我麻木地抽出湿巾，狠狠地擦自己的手心。你不是说我哭起来很难看吗？顾野怔愣一瞬，随即脸色涨红。我说那天我被鬼上身了，你信吗？呵呵，不信。顾野没底气地抓住我的手，他可怜巴巴地看着我，求你了，我真的很喜欢你，你考虑一下吧。我答应顾野回去考虑一下。离开前，顾野拉住我，纯情地在我脸颊亲了一口，他的眼睛亮晶晶的。我会一直等你的消息哦。顾野一步三回头，羞涩地离开了。望着顾野离开的背影，我转身拐进餐厅的后巷，蹲下身，烦躁地掏出一根烟。我用力地抓了抓头发。现在的剧情都歪成什么样了？实在不行，跑路吧。不等我想出所以然，唇边冷不丁的被一抹冰凉触碰，我的烟被人夹走了。我操，你没钱买烟啊？话音未落，我便看到一张熟悉的脸，江淮穿着服务生的衣服，居高临下的看着我。他轻摇闪着猩红的烟头，薄薄的烟雾里，他的表情平静又有着说不出的危险。江淮懒懒的拖长音调：“是啊，买不起维生素，也买不起烟。”完蛋！江淮知道了。我蹭地站起来，结果因为低血糖向前倒去。江淮没有接住我，反而是我紧紧地扒拉着他的衣领，像是我在主动投怀送抱。我的脑袋一团乱。其实越接触主角宫们，越能知道江淮的可怕。毕竟在原著里，他能同时拴住3个性情各异的男人，光凭这点，江淮就不简单。在我的计划里，江淮会是最后一个知道的。结果越怕什么就来什么。等我反应过来的时候，我埋在江淮的怀里，抽抽搭搭的解释：“我不喜欢他们，我好害怕。怀哥哥，你能帮帮我吗？”江淮随意的用手指掐灭烟头，笑了：“这么惨啊？”江淮盯着怀里的人，眼底盛满难以言说的占有欲。他不禁想，祝玉芝还不算太笨，知道拿出他的优势来哄骗人，更何况叫怀哥哥和叫秦哥哥有什么区别？江淮的笑容藏着难以察觉的恶劣。别怕，我会帮你解决的。我怔愣一瞬，随即眼睛一亮，但下一秒，江淮的指尖抵在我的唇边，他故作苦恼：“可是我也很喜欢你啊，我能当你的男朋友吗？”我的脑袋宕机一瞬，江淮是怎么做到这么快跳转话题的？不给我找借口的时间。带着烟草气息的吻细细密密的落下来，昏暗的后巷响起轻微的水声。等我脱离窒息和掌控，江淮骨节分明的手指探进我的口腔，他感慨道：“好软。”我下意识的皱眉，想要推出去。泪眼朦胧里，江淮抽出皮带，声音沙哑：“对，就是这个表情，乖宝宝，咬吧。”那天起，我和江淮同居了，虽然不过是1墙之隔的距离。江淮说帮我解决问题，他没骗我。不知道江淮使了什么手段，顾野他们都没再出现了。很快，时间来到寒假。抛开外界的因素，江淮对我很好，但问题是我抛不开。江淮太穷了，哪怕他尽可能的拿出能力范围内最好的东西给我，但我还是没有安全感。因为上辈子我穷怕了，上一世我是无父无母的孤儿，
因为容貌姣好，我被好心的星探推荐去演戏。但好景不长，在某一次反串的话剧表演里，我被一个身居高位的男人盯上，他故意搞砸我的合同，让我背上巨额债务。于是，我被迫开启1天3份兼职，并全年无休的生活。事实证明，我做什么都能做得很好。可是，每当我的工作稍有起色时，负责人就会面露难色地辞退我。对不起，我们也没办法，大家都是打工人，我能理解。我只能不停地更换工作，但债务就像是一个无底洞，不论我还多少钱进去，还款堪堪和利息等额。我怒气冲冲地想去找男人理论，结果在路边被意外撞死。除夕的前几天，我趁江淮出去买菜，我拿上身份证和手机就跑了。临走前，我故意留下一张充满恶意的纸条，只求江淮看到后能彻底死心。我不会和穷人在一起的，江淮，如果你有自知之明，就别再来找我了，因为我也不喜欢你。不多时，坐上通往林市的高铁，我全身心都放松下来。但事实证明，人不能放松过头了，因为刚出火车站，我的手机就被偷走了。忘记年关是小偷冲业绩的时候了。我揣着仅剩的身份证，漫无目的的在街头闲逛，看着天空细细飘落的雪花，我不禁停在原地。此情此景，同上一世刚得知自己背上巨额债务的时候有点相似。忽然，耳边传来一道犹豫的声音：“祝玉芝。”我缓慢地眨了眨眼，回头看，顾野站在1米远，一副不敢相信自己眼睛的模样。你被江淮赶出来了？一段时间不见，顾野还是这么不会说话。察觉到我的心情不好，顾野走上前，轻轻地碰了碰我的脸。你怎么一个人在这里？顾野的外公外婆在这边，他在这里有一套属于自己的公寓。趁天黑前，我跟顾野回家了。顾野想日行一善，而我想省一笔住宿费。晚饭后，顾野终于憋不住了。你和江淮分手了？我不答反问。江淮是怎么威胁你们的？能让主角宫没一个敢来找我？说到这件事，顾野的脸色变得很臭。江淮说他是你的男朋友，不准我们去打扰你。笑死，谁会听他的啊？但是江淮不知道从哪儿来的证据，专门针对我们家的集团。不得已，顾野他们被家里叫回去。三人忙得团团转，好不容易这段时间空下来，他们想要一致对付江淮，结果没想到我自己跑出来了。顾野跪在我的脚边，他拉住我的手，放在俊美的脸庞。宝宝，你和他分手好不好？我想要把手收回来。见状，顾野急了，实在不行，那我当小三。不是哥们，你这么没底线吗？但吃人嘴软，拿人手短，住在顾野的家里白吃白喝。我只能点点头，我考虑一下。闻言，顾野欣喜若狂，他猛地扑过来，像一只疯狂摇尾巴的大狗。宝宝，可以亲亲吗？顾野比我想的还要粘人，除了必要的事情，他24小时都恨不得和我在一起。最早发现不对劲的是周千白，本来说好一起搞江淮的，结果顾野找不到人了。很快，周千白顺藤摸瓜，找到顾野的住处后，他咬牙切齿道：“你他妈躲起来吃独食！”我不敢说话，默默装死，顺便在心里点评2句。顾野和周千白打架谁更厉害？好不容易他俩达成共识，周1、3、5和顾野住，周2、4、6和周千白住。第2天，沈之熙就杀过来了，他皮笑肉不笑，大有一种拉着所有人一起死的风感。当我看着他们对峙，深谙此处不宜久留的时候，江淮出现了。他简简单单的一句话，就让3个男人开始发疯。正宫不死，你们永远都是小三。甩掉顾野他们后，江淮拉着我从豪车上下来，望着眼前奢华的别墅，我不敢说话。直到江淮做完晚饭，把香喷喷的佳肴端上桌，我才小声的问：你卖了？卖肾还是卖什么？又是豪车又是豪宅的。原著里并未提及江淮有钱的身份。江淮气笑了，他拿筷子敲了敲碗，吃饭。我只好埋头吃饭。吃完饭后，江淮开始坦白，原来他是流落在外的真少爷，认祖归宗后自然有钱了。我一脸不解，既然如此，江淮之前为什么不肯回去，非要留在贫民窟，又是打工又是吃苦？仿佛看穿了我心中所想，江淮淡淡的把往事道来。数十年前，江父不肯联姻，同江母私奔后，他被江家断掉经济来源，事业屡次碰壁，生活又是柴米油盐。江淮6岁生日那年，江父抛妻弃子，回江家享受荣华富贵了，而遭受背叛的江母一病不起，短短2年便离开人世。江淮记仇，在江父接手集团，想要把江淮认回去的时候，江淮拒绝了。一个不敢猜想的念头浮现，是为了我吗？因为我说不会和穷人在一起。江淮瞥我一眼，不光是这个原因，
与其看着逼死母亲的凶手逍遥快活，不如把他的一切都抢过来。我眼巴巴地问：那你生气吗？气我招呼不打就跑掉？江淮说：没什么好生气的。我满眼感动地看着江淮，单纯的我又信了。深夜，江淮又把我惹哭了，仗着没开灯，江淮执意不肯拉上窗帘，但凭借良好的视力，泪光里我依稀看到对面的居民楼亮着3盏灯，并且隐隐冒着红点。身后的江淮弯腰附在我的耳边：宝宝，被他们围观是不是很兴奋？我两眼一黑，大骂变态。刹那间，江淮的语调都变了。在打桩机的辛勤工作下，我死死地攥着窗帘，指尖泛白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我承受不住地晕过去了。彻底昏迷前，江淮轻轻地擦拭我额头的薄汗，他说：宝宝别怕，玻璃是单向的，我怎么忍心你被他们看呢？后来，江淮去洗澡了。半梦半醒间，我被手机的震动吵醒，3个联系人发来99条消息。这么晚，楼下的灯怎么还开着？哈哈，没有别的意思，不要熬夜。宝宝，你也删他了吗？转账2万，自愿赠与。明天我接你去兜风好不好？宝宝，我还能和你一起睡觉吗？我闭了闭眼，随后群发一条消息：别问我，去问江淮。完了，我把手机关机扔在一旁，望着洁白的天花板，我不禁头大。这本操蛋的耽美文到底什么时候能完结啊？番外顾野视角，最近圈子里刮起一阵妖风，他们打赌谁能第一个睡到目标对象。笑死，这么无聊，谁会玩？我玩了，因为他们说顾少不会这么老土吧？呵呵，我承认激将法对我有用。我拉上发小周千白和沈之熙一起玩，但赌局被一个贫困生搞砸了，他竟然敢3头赚钱，操，比资本家还黑心。我决定给他点教训。但是怎么没人和我说过，男人哭起来也能这么美丽吗？加到朱玉芝的联系方式后，我决定更改目标，但家里突发状况，我爹被对家撞失忆了，我不得不回去扛起重担。摆平一切后，我意外地发现了朱玉芝的秘密。我是一个好人，我不会动不动就威胁人，但朱玉芝除外。江淮这条贱狗仗着自己背靠江家，就开始给我们疯狂地添堵。没关系，我会让他知道世上没有撬不开的墙角，只有没掌握好方法的小三。沈之熙视角，我参加了一个很无聊的赌局。顾野去找人麻烦的那天，我正好有空，能去凑凑热闹。幸好我那天有空。朱玉芝闻起来像妈妈的味道。妈妈7岁后，我便再也没感受过那股安心的味道和温暖的怀抱了。我克制不住的想抱紧朱玉芝，朱玉芝竟然敢扇我，我一点也不生气，因为软绵绵的比羞辱意味更提前到来的是爽。扎姨很有眼力劲儿，她不仅把照片发给我，还会见缝插针的制造各种机会，让我和朱玉芝独处。表哥，我真的很喜欢朱玉芝，你能让她当我嫂子吗？我盯着手机屏幕的壁纸，笑了。当然，我没想到江淮藏得这么深。早知如此，我就该提前把朱玉芝藏起来，藏到没有人能找到的地方。我的壁纸被他们发现了，他们吵着要我分享。啧，聒噪，真是2个没出息的家伙。把朱玉芝弄到手，想拍多少张不都可以吗？呵，朱玉芝迟早是我的。周千白视角，我有一个阿贝贝，朱玉芝像我的阿贝贝，抱起来软软的，还香香的。朱玉芝好像什么都会，不仅会修车，骑车更是不在话下。比起我，他更像是天赋异禀的赛车手。怎么办？我好像更喜欢他了。如果要论最早拥有的东西，顾爷有他的联系方式，沈之熙有他的照片，江淮有他，而我什么都没有。没关系，喜欢阿贝贝，不一定要拥有阿贝贝。顾爷去死，沈之熙去死，江淮更是去死108000回。祝玉芝是我的，好吗？好的，我承认，我就是得不到而疯狂嫉妒，但是我始终坚信，爱情就像是刺激的赛车场，只要我不放弃，总有一瞬间，我就能弯道超车了。江淮视角，我的邻居变了，我知道，他不是原来的祝玉芝，只有那3个蠢货还没发现。我本想观察冒牌货想干什么，结果他怎么这么爱钱？更让人没想到的是，我竟然一头陷进去了。我知道那3条贱狗都是怎么骂我的，卑鄙无耻，不择手段。那又如何呢？我就是靠这些赢得祝玉芝的，拥有这些品质，我很光荣。赢家不必多说。你怎么知道祝玉芝和我在一起了？只有没人要的丧家犬才会乱吠。祝玉芝说她爱我，但是我很大度，婚礼请那3条贱狗当伴郎吧，希望他们都能识大体，少来烦我老婆，以完结。